欢迎加入1800新闻1000的新闻直播。大家好，我是王欣怡，欢迎各位观众朋友加入我们的直播留言区，在线上可以跟我们一起留言互动，一起聊天聊新闻。新闻首先，我们先带大家来看到的是，在台南有一名女乘客，她推着轮椅带阿嬷搭公车，但疑似好像自己搭错公车了，在车上呢不断询问司机相关的路线，没想到呢公车司机不仅不回答，甚至还凶巴巴的对着她大声的吼叫说：“你自己不会看吗？”而这态度呢，也让很多目击的乘客看不下去，有拍下影片PO网，说这司机的口气真的是太差了。而司机客运业者呢，他们也说会好好的加强教育。民众录下影片，就在公车上，女乘客推着轮椅带着阿嬷，他们好像搭错车了。司机的口气显得不耐烦，目击民众PO文说11号当天遇到女子询问公车是否经过电台，司机不直接回答，口气很差，只问女子是坐几号车来的，这口气听得让人不舒服。女子问这台没有到吗？司机竟然说你是不会看哦。民众轰司机态度太差了，可惜他只录到后半段的过程。司机来讲，他开车也蛮累的，而且要很专注，所以司机当然也会觉得有一点困扰。可是就乘客来讲，他其实坐错车，或者是他不确定他是不是坐对车，他自己也会很紧张。这阿姨其实没有凶他，可是阿姨可能没有搞清楚路线，所以呢可能公车司机觉得有点不耐烦。司机当然很辛苦啦，不过我们也希望说他能够和颜悦色的面对每一位的乘客，这样大家都开心。有人为女乘客抱不平，也有人认为司机要全神贯注开车，还要应付乘客的种种状况，可能因此态度不佳。公司内部以锁定特定几位驾驶，那公司会在针对驾驶的服务态度再做教育改善。客运公司表示会查明到底是哪位司机，并加强训练，提升服务品质。TVBS 新闻顾守昌台南报道。台北市万华区有一名男子，他常常喝醉酒闹事，日前拿着枪到市场上，而且还当街亮枪，被原警看到直接被没收。结果没想到隔两天他又跑到派出所大吵大闹，想要要回自己的枪。附近的民众都说他是辖区的头痛人物。看见警察到了，民众赶快帮忙指路，就是他当众亮枪啪啪照。东西在哪里？在这里，交给你，放地上。看到远景也不怕，站起来就把衣服掀开，腰上插着一把枪，放着，放地上。说是喝醉了，男子还替自己找借口，但附近民众对他都不陌生。哎，那你们敢恐吓你啊？因为我们住附近啊，像这种头痛人物，我们都知道，当然会害怕。因为上次他拿枪之后，我们还是报警。这些男子频频出没在台北市万华区，而且都选在清晨，拿着枪到市场闲晃，民众目击下的赶紧报警，但这种情况早就不止一次。三番两次亮枪，嘴里不断喊着要拿去丢掉，却又没照做，根本不知道意图是什么，当然吓坏不少人。7月22号，警方获报55岁郑姓男子亮枪，但到场没发现。8月30号早上，他又拿着一把玩具枪放在腰间，当场被警方没收并强制送医。没想到两天后，他更失控，因为枪被没收，越想越生气，喝了酒竟然直接跑进派出所大声咆哮。事后还被警方发现他拿着透明塑胶袋，里竟然装着强力胶。其实他早就是警局常客，警方一个月几乎都会接获一两次报案，但这回他都很配合，而且手里的枪很明显是玩具，也没有做出攻击举动，因此不构成恐吓，最后依涉违法裁处。我酒醉嘛，好不好？这是对吧？我要后面。闹到进警局后就再也没出现过，只是大家公认的头痛人物，就住附近，走几步路都能偶遇，住户当然会担心。还好警局距离不到3分钟，远警第一时间冲到现场，也让他不敢再如此嚣张。TVBS 新闻蔡明勋、苏佩宇、严胜文台北采访报道。花莲远警日前接获了线报，发现有一间经营的赌场居然藏在民宅里面，而赌客呢，大部分都是当地的计程车司机或者是退休人员，甚至还有很多外地客来参一脚。而赌场负责人，他光是抽这个佣金，一天就赚了上万元。开门！开门！大批远警破门而入。那边人，这边人。
原本从前门搜查，对方不配合开门，警方直接从后门穿越草丛进到里头，当场人赃俱获。屋内的人一度辩称没有什么东西，原来花莲警方日前接获线报，在新城乡一处民宅内有人聚赌，随即组成专案小组派员埋伏并收集相关证据，持搜索票上门追查后发现这处民宅主要是玩嗜酒象棋的赌场，由一名诚信妇人经营，平均一天靠着抽赌佣金就赚了上万元，而赌客都来自一些自由业或是计程车司机及退休人员，甚至还有外地客跑来。那现场有查获赌场主持人诚信妇人及赌客七名，并查扣麻将一副、象棋一副、骰子23颗及赌金共计新台币41700元整。民众聚赌可不止这一桩，台北市警方也接获情资，发现有大型赌场在台北市各地流窜，最终锁定位于林森北路上一栋大楼地下室。不要动！不要动！警方调查发现，这座大型德州扑克流动赌场利用私人群组找客人到指定地点聚赌，赌场零星负责人甚至还持有枪械压场，以防黑吃黑。警方最终查获包括负责人、员工还有赌客在内，一共23人，并查扣不法所得现金10万元。赌资筹码145万余元，赌具、监视器、扑克手机等赃证物，另于林姓负责人汽车内起获转轮霰弹枪一把。为了躲避查缉，尽管四处流窜，还拥枪自重，最终还是遭警方破获。TVB 的新闻，高志宏、杨琦，花莲台北采访报道。好，在今天嘉义接连发生了2起的火警，先是在凌晨3点，埔子市的快炒店不明原因起火，还延烧到了旁边的店家。而就在早上10点多呢，嘉义市的闹区也有3楼的住家起火燃烧。不过因为这个房子呢，其实它1楼是租给超商当做店面，旁边还有5金行的店家。这个商圈起火，当然很多民众都非常的紧张，很多的电话都涌入了消防局。幸好这火势半个小时就扑灭。火舌从3楼窗户窜出，大量黑烟飘向天际。消防员立刻布设水线，抢救受困2楼而且行动不便、高龄80岁的2位屋主。而起火的3楼和4楼都是木板隔间，因此火焰不断扩大，就怕火势延烧到1楼超商和旁边的5金行店家。云梯车洒水降温，但浓烟弥漫了整条街道。风一吹，能见度瞬间降低。火警在12号上午10点多，嘉义市闹区仁爱路口。消防局连续接获10多通报案电话，幸好火势在半小时左右扑灭，没有造成人员伤亡，粗估财损超过3万元。预计啊，将这对老夫妇啊顺利带出啊。那至于详细的起火原因啊，那后续由火调人员做进一步的鉴识当中。整栋建筑物陷入一片火海，不时还能听到哔哔啵啵的声响。火势蔓延到旁边的殡葬社和夹娃娃机店。这场大火则是发生在12号凌晨3点半左右，嘉义县埔子市南通路附近一间快炒店不明原因起火燃烧，当时店内还有2位受困民众。一楼的后方厕所内发现2位受困的民众啊，一男一女啊，年约30多岁啊，轻微的降伤送往长庚医院治疗中。明火扑灭后，消防员还在洒水降温，但现场已经一片狼藉，门窗烧得焦黑，就连快炒店的炉子、抽油烟机等生财工具都被大火烧到变形，这下恐怕好一阵子无法营业。不过商圈接连发生火警，闹区内店家都紧邻在一起，幸好火势没有扩大燃烧。 TVBS 新闻记者和徐敦嘉报道。好，我们来关心的是民众党主席柯文哲，他因为涉嫌图利金华城相关的案件，目前是遭到羁押禁见，而他的妻子陈佩琪眼角泛泪，说自己根本就是已经家破人亡了，孩子都四散各地，也不敢回家。在今天50分钟的专访内，陈佩琪就说了至少3次已经被抄家灭族。面对镜头，陈佩琪眼角泛泪，对于至少2个月无法见到先生柯文哲，常常会到办公室里面，有时候我常常去土城给他送东西，虽然说没有办法见到他，但是我觉得我去那边，我觉得我会跟他更接近在一起，这样就够了。柯文哲5日穿白衬衫出门，傍晚双手上铐被羁押。陈佩琪在看到先生时，柯穿着黄色囚服、蓝色短裤，但是他好像有所预感，所以他也跟我交当然是交代说要多多去关心爸爸的病情，然后把家里照顾好，
然后他也说这些资料要适时的收集，要适时的要反击。陈佩琪也透露柯爸爸的病况不理想，那今天也开始要做一些化疗。那我九十几岁的老人家，我都不晓得他能不能够承受辛苦。柯妈妈还好，还好，但因为也是突然就发现说，本来还算是一个健康还会骑车的先生，怎么突然给他讲说什么得癌症，然后又心情很低落就是了。只是儿子近期也被抓包吃上万日币的牛排，他真的是一个发展上面有一些没有办法这么 catch 社会的一个，那是不是可以饶过一些无辜的人？小孩子现在都四散各地，也不敢回家了，所以整个家就是抄家灭族，但的确也达到效果了，我们就是已经家破人亡了。谈到家人，陈佩琪不停感叹，五十分钟的访问他两次这样说，离世罪名好像也不需要什么样的证据，我们已经就是被抄家灭族了，对了，就是被抄家灭族。就 TVBS 新闻吴俊伟、李国正、刘婷婷台北报道。好，我们来关心的是，对于金华城容积相关的争议，其实现在也出现了一些逆风的说法，像是前立委蔡正元，他也提出了质疑，他认为法院认定争议的容积率是672%，根本就不是外界一直讨论的840%，也提到申请容积奖励，其实图利的根本就是台北市政府哦。那么扣上柯文哲图利，觉得这根本就是政治追杀。台市长柯文哲卷入金华城弊案，检方侦办每天都有进度，力拼两个月内能否侦结。但前立委蔡正元指出，原先讨论的840%容积率不在检方指控的范围，从672%增加到840%，是金华城花钱购买移转容积率，批评有心人士刻意放出错误的说法。再看到当初北院裁定柯文哲无保请回时，指出本案争点在于容积率由560%提高到672%，换句话说，认为多出来的168不在争议的范围。蔡正元强调，金华城申请容积奖励，居民获利，北市府还能增加税收，是图利政府的投资案，扣上柯文哲图利罪，不就是政治追杀吗？这逆风的言论，三年前却已被议员重重打脸。都委会的执掌不包含创设容积奖励制度，只有建议的权利。你看就凶谁吗？这里是法务局讲的呢。只有建议的权利耶，结果今年九月的时候，我们都委会决定要送他最高20%的奖励耶，容积大放送，针对财团耶。不是都更为老就不该有容积奖励，而检方另一个侦办的重点就是柯文哲的妻子陈佩琪多次利用 ATM 存款，有没有洗钱的嫌疑？如果陈佩琪知悉款项是犯罪所得，再利用小孩的户头去隐匿财产的情况才会是洗钱，例如去购买珠宝钻石、购买虚拟货币、遗产支传到海外等等遮断金流，以逃避追诉的方式就可能是隐匿。不过如果有财产显著的增加，又与公职的薪资显不相当，且无法提出合理的说明的话，构成财产来源不明罪。柯文哲有没有图利财团，恐怕在司法定谳前，任何风吹草动都成为外界关注的焦点。TVBS 黄伟嘉曼台报道。好，为了要厘清金华城案哦，柯文哲收押之后呢，北检其实他们也密集的约谈很多人，包含了像是前副市长林清荣，还有时任副秘书长李德全，以及前都方局局长林周明，就连彭振声呢也被提讯了两次。不过特别的是，彭振声在今天下囚车的时候，竟然对着镜头露出了神秘的笑容，这跟前几次提讯的态度有极大的反差。彭振声收押后二度遭北检提讯。有客人吗？一样静默不语，但这次下囚车却露出浅浅微笑，比起前两天首度被提讯闪闪躲躲，有了极大的反差。柯文哲收押之后，北检密集侦讯被告和证人，光是彭振声和沈庆金就分别被提讯过两次。11号更接连把柯P曾经的属下找来，要查柯文哲曾经说完全相信专业又多数觉得都委会决议是真的吗？彭振声当时不仅是副市长，也是都委会主席，更是金华城案专案管。
管理人，声称依法行政，但检方怀疑他是否为了让金华城案过关，藏着违法的秘密。另外，北检还约谈了另外一名前副市长林清荣，他这个月初发声明表示，与都发局主张一致，容积率依法只能维持560%。离开市府之后，也不曾过问后续。至于时任台北市副秘书长李德全，曾任地政局长，曾在公文中提醒柯P注意金华城容积率有释法性的问题，这回也被约谈。最后传来的是前都发局长林周明作证，似乎就是要他讲清楚怎么跟市长报告的。假如都确实向柯P回报，检方恐怕也将巩固他涉嫌图利的罪证。针对金华城案还是什么案子，传你来作证吗？这个案件其实已经传了非常多跟柯P有关图利罪的部分，但是呢，其实图利罪在我们司法上面是很容易，未来如果起诉一审以后，如果行政机关包向台北市政府去解释，这其实是为了整个都市的发展，为了整个这个松山区等等的这些公益价值，或可以增加更多的税收，或许有机会从图利的角度就会变成它是一个合法的，因为司法是很容易去尊重行政裁量。如果检方还是只放诸这个重心在图利罪的话，会不会未来有可能柯P真的变成一个无罪的结果？钱老板成了在押被告，下属们如今一个个被约谈，北检似乎想从人证物证巩固柯文哲的主观犯意。 TVBS 新闻综合报道。民众党主席柯文哲遭到羁押禁见，而他的妻子陈佩琪也首度接受专访。他表示他自己从来没有参与过柯文哲的行程，也不认识沈庆金，也没有跟金华城有交流。陈佩琪跟自曝说，其实柯文哲很不喜欢听到他谈钱，也没有记账的习惯。知道以前我跟他讲就是家里的钱，我都跟他讲，他根本就摇摇手。陈佩琪首度回应外传检联搜出柯文哲的 USB 写着1500神秘数字，他不认为柯文哲会记账。过去我对他的了解是不太会，因为他对家里的那个，我跟他讲一些，他就觉得我好啰嗦。柯文哲不管家中的钱，但是跟威金集团主席沈庆金关系好到去陶铸影园唱歌慰劳。因为我跟所谓的金华城那边完全没有任何的一个交流，所以他跟我来讲就是遥不可及的人。陈佩琪称不认识沈庆金，但是现在因为金华城案被搜索约谈，他仔细还原当时情况，澄清没有拖延时间。我没有办法卷那个解释全部的流程，因为搜索是他打给主席的，那他是说他没有接到电话，那个叫做什么转接语音信箱，请稍后再拨，我不晓得那是什么样的情况。那后来检联打给我的时候，我打给他也是这一种，然后他就叫我要回去开门。陈佩琪说，当天从旅馆赶回家开门，他不记得抵达时间，只知道回家时看到柯文哲在洗澡上大号。那是我上去的时候看到的情况，但是我不晓得说他已经打电话给他多久，是不是已经很久了？这我只是说我看到的情况是这样而已，但是之前有隔多久了，这个我不知道。之后被约谈，深夜离开时，或到看守所看望柯文哲，都有黄珊珊陪着，令外界质疑是否有串供嫌疑。想陪伴我，就是这个样子。对，我没有谈过法律，因为他也不是那个律师，他也不是先生的律师。从 USB 1500到人际关系，陈佩琪一次说分明。TVBA 新闻综合报道。我们在关心的是，原本预定在2017年要完工的核二厂室外干除设施，事实上已经卡关到现在。而就在今天呢，台电二度的公开举行了相关的说明会。而至于民众其实最关心的就是到底有没有安全或者是污染相关的问题，台电也说明了已经通过了环境部的严格审查。那虽然呢，这个其实在强震的情况之下，在国际上都普遍认为说啊，这个是一个反正池水。一定是重新再收集完，到经过所谓的废水处理系统再回收再使用，是完全没有任何废水会流到场外。可是毕竟它会受到地震池水的影响，大家的共识呢都认为说的确是要干式处置。台电12号在新北市万里区公所向民众说明核二厂干式核废料储存槽设置计划，必须要室内储存。第二，必须是最有利标，第三，必须有运输库箱，第四，必须有辐射监测，第五，必须有金属库箱。
内底番罗基摕出来，无你遐囥喺内底，啊嘛是爱叫人来搞，啊后壁遐安全设施要安怎做？原本预计2017年完工的室外甘煮设施卡关多年，今年6月新北市政府完成行政调解，台电8月收到同意核二厂水土保持计划核备函件，为了让民众安心，二度召开说明会解释。目前现实的状况就是我核二的反应炉干掉，每一部机620速，我根本还移不出来。做核废料的部分呢，一定要先解决。至于是否影响研议，台电表示，以目前条件就是无法达成。核二厂目前用过的核燃料仍然存放在厂内用过燃料池，需要仰赖主动安全系统运转，确保核安。而这次的核二中煮计划，就是要建置干式储存设施，从燃料池移出使用过的核燃料，安置在里面，藉由自然对流被动移除热能，提升核能安全。计划长址就在核二厂内，长址面积大约0.84公顷，储存设施面积约0.11公顷，设施可以储存2349组用过的核燃料数，预计明年初开工，工期大约27个月。台电表示，储存互相技术相关设计能满足法规要求，没有放射性物质外泄的疑虑。TVBS 新闻刘新奎和可言新北采访报道。我们来关心的是中信国宝弊案的最新进展哦。最高法院已经判决辜仲亮是无罪定谳，而中信金当然他们也发出了声明，表示红火案背信的部分呢，现在其实只剩下部分的细节待厘清，而其余的都已经获判无罪确定。但是呢，我们知道金融圈最近非常讨论度很高的是新兴病，现在呢中信金要抢清，而星光金的老员工哦也特别登报质疑中信金的大股东辜仲亮，表示拒绝不良经营者入侵。星光金老员工12号砸钱刊登五大报的半版广告，大大写下拒绝中信金恶意并购星光金，恳请主管机关重视老员工的心声。斗大标题写道：前门制虎，勿后门进狼。星光金老员工质疑中信金有意公开收购星光金，但红火案遭最高法院跟三审发回，认为中信金大股东辜仲亮仍然是有罪状态，直言强力拒绝不良经营者设有背信罪嫌者入侵星光金。他们的大股东是不是有红火案被驳回等等这些问题，我想这些通通是通通要一起考虑的。就连台新金总经理林维俊11号也不忘重提辜仲亮涉入红火案背信，叫战中信金意味浓。晚上开庭会觉得很困扰，困扰为什么？面对火越烧越大，中信金12号发布声明澄清，红火案背信部分仅剩部分细节待厘清，其余都获无罪判决确定。另外，最高法院11号已就台湾人寿保险公司购置亚洲广场2楼相关案件判决无罪确定，而中信国宝弊案也有新进展，辜仲亮被控掏空侵占中信金控资产92亿元，违反金融控股公司法、证券交易法等罪嫌。同案被告弃保潜逃的国宝集团总裁朱国荣被控内线交易、炒作龙邦股票案，最高法院判决辜仲亮无罪，朱国荣则被判刑16年。不过这些案情是否影响金金病呢？心理战的一个战场哦，那希望能够对于这一次的这个合并案，在股东方面呢有所影响，最主要还是要看金管会的一个态度。金金病三角恋，竞争白热化，各方角力不断，就看最终花落谁家。TV 的新闻，年有成刘玉轩台北报道。好，日前我们独家有报道过，现在很多人在虾皮网购会选的虾皮智取店，有一夜8家店都遭小偷，而且小偷是一分钟快闪，迅速的就把钱家里面的钱给偷走。今天凌晨新竹有3家店又被偷了，知情人士就透露，而且这个窃贼他知道只拿1000元大钞，零钱他还看不上眼，损失最多被偷了30万元，而很多店家在下午也紧急的更换机器，提升防窃效果。虾皮智取店的收费机被用透明包膜层层包起来，他要搬回去了，因为太容易被撬开偷走现金，业者更换了机台。新机台来了，货车上有3台，因为一夜之间有3家虾皮智取店被偷了。9月12号凌晨，竹北6家地区、3名地区，还有新竹香山3家虾皮智取店遭窃，拿工具撬开缴费机。然后马上偷，就过程大概1到2分钟内就结束了。单一最大的金额应该有到30块。更换之前，机台的侧边有被撬过的刮痕，还用电线捆绑。
虾皮无人店使用者付费自取，机器里头累积现金变成小偷提款机，更换机器的时间暂停营业。我就蛮错愕的，本来想说我等那个货等了十几天，我等了这么久，他通知我来领，然后过来这边，然后他就说哦维修中。虾皮公司表示，针对三间自取店的缴费机器遭窃已经报警，后续交由警方侦办。目前门市暂停营业，将在午夜之前恢复营业，用户的包裹没有受到影响，取件的时间会顺延。警方锁定一辆轿车，悬挂失窃车牌，从竹北偷到新竹得手之后，车子又开回竹北，有四个人联手犯案。九月六号凌晨，中部的虾皮自取店也发生过一夜八偷，作案的是这辆车。店门口隔壁停车观察之后，倒车到店门口进入行窃，警方抵达之前已经逃逸。车辆被查出是新北汐止的出租车，一路南下偷到台中大甲，又回汐止弃置车辆。店家并未公布室内的画面，当时厂商在机器上加了锁头，如今更换新的机台，不知能否阻挡小偷。 TBS 新闻廖凡一李成佑陈世明吴淑平新竹报道。好，刚刚很多观众朋友都说现在小偷真的非常多，像黄忠贤他也认为无人店就是招偷而光顾的店哦。事实上我们来看到的是在彰化，这里有一间娃娃机店呢，店员居然把一只价值要10000元的泡泡玛特公仔就直接放在机台上面，让大家自行夹取后兑换。结果没想到日前有一名男子，他因为缺钱花用，所以锁定了两家娃娃机店，两个月内就连偷了15只公仔，这也让店家损失惨。男子走进娃娃机店，踮起脚尖，伸长手臂，这里拿一个，那里再拿，只要看到喜欢的，我全都要。一家偷不够，过了一个月，男子再偷第二家，一样锁定特殊公仔，就收进自己的袋子里。都是那个泡泡玛特，刚才价值都快破万了。嗯，都有呢，就公仔店买的，因为我一直相信台湾人是善良的。被偷的两家娃娃机店分别位于彰化元路路及元吉路上，男子前后两家一共偷了15个公仔。八月初元吉路娃娃机台店遭窃，隔天随即报警，警方锁定嫌犯身份后通知到案，但因为不是现行犯，所以做完笔录就离开。没想到隔了一个月，他再找上元路路的娃娃机店下手，追查之后才发现，嫌犯因为在外欠债，得手的公仔都已经被变卖。两案均已侦讯完毕，并依刑法窃盗罪嫌移请彰化地检署侦办。犯嫌挑选的时间大多就是无人看管的时间，正中午或是深夜的时段。看准娃娃机店没有将公仔上锁，就直接从机台上方拿下来。而男子偷的就是泡泡玛特，一只价值平均8000到10000元，采盲盒的方式贩售，不打开是没办法确定盒子内长怎样。这种惊喜也刺激民众收藏欲望。钱投进去之后，然后就吸那个球，然后看它有没有进洞，有进洞就是上面可以装。进洞就可以兑换奖品，一开始店家让民众夹到自己拿，没想到成为小偷目标。现在店家把被偷的机台暂时关闭，并在上方放上空盒子，就怕再有宵小起了歹念。 TVB 的新闻陈志忠、杨琦彰化采访报道。好，我们来关心，我们知道现在民众党积极的捍卫他们党主席柯文哲的清白哦，各县市党部接下来都要在全国举行宣讲活动，但是却被发现第一波宣讲活动里面居然没有台中跟基隆，而人在台中的蔡壁如第一时间听到的时候也非常的错愕，被外界解读台中没有办的原因是因为蔡壁如跟党中央有嫌隙。动力加速度，志工大集结，响应健康休闲，民众党十月举办亲子路跑，再揪小草。只是当前声援柯主席的全国开讲，却被发现场次悄悄更动。前一天党中央公布12场，随后却删了929的基隆，只剩11场。被解读难道是日期接近拆量投票？一方面不想失焦，让市府专心顾量；另一方面也不想给拆量有话语权。如果在基隆市扮演全国宣讲，会导致这个焦点来失焦，导致说对于这个罢良的气焰增长。从剩下的11个场次也能发现，似乎刻意跳过台中，再度被联想是党中央与前立委蔡壁如彼此间有嫌隙才没办。我也不清楚，我就是到处去，他们开讲的时候，我们就到处去讲就好了。台中党不澄清，不是刻意不办，党中央都有来沟通，只是还在寻觅场地。跟漏没有关系啦，哦，没有漏掉的问题啦，哦，我们台中一定会办，哦，一定会办，哦，啊，办的场所，
得一定要方便啦，交通要利便哦。哎，不是只有那个一两百个人的参与，我们最少会有上千人的参与啦。好，那陆陆续续还会有第二波、第三波，好，所以不会缺席啦。好，但是时效上因为比较紧嘛，好，要找场地啊或什么，那有的我们就先往前，好，所以没有其他的这些因素。民众党宣讲要在全国遍地开花，集结小草，努力维系政治能量。TVBS 新闻刘玉俊、李宗泽台北采访报道。一起来关心国际消息，澳洲墨尔本现在在举行国防展，但是呢，在场外出现了上千名的示威者要来声援巴勒斯坦，跟警方也爆发了激烈的冲突，而示威者甚至还朝警方丢秽物，还有装有酸性液体的容器，这也造成了20名援警都挂彩了。爆竹接连爆炸，澳洲墨尔本的国防展场内展武器，场外全武行打擂台。周三，大约1200名挺巴勒斯坦示威者试图破坏栅栏，闯入管制区，各种土制示威武器上阵，先是火烧垃圾车，接着又朝警方丢东西，场面几乎失控。墨尔本警方动用胡椒喷雾强势驱离，这是因为传出有人朝警察吐口水、丢秽物，甚至还丢掷装有不明酸性液体的容器，至少20名援警挂彩需要治疗。Variously, they'd been hit. One with a beer bottle. One had a full can of baked beans. They had bottles thrown at them. They had balloons thrown at them that had.Different liquids in them. 警方总共逮捕了39名涉嫌袭击警察、妨碍公务以及纵火的示威者。示威者的初衷是反战、反暴力，但是暴力示威手段也是暴力。Presumably anti-violence. The only way I can describe them is a bunch of hypocrites. 澳洲警方就纳闷，这些示威者怎么会活成自己讨厌的样子？记者曾报道。大陆的年度军事外交香山论坛呢，在今天起在北京登场，而这次美国也派出了国防部来负责，层级比上一届还要高哦。美中军事高层的互动当然格外的引发关注。一辆辆黑头车开进饭店大门，他们都是参加北京香山论坛的各国军事代表。香山论坛是北京年度主场军事外交，北国际认为想跟西方主导的新加坡香格里拉对话较劲。根据官方资讯，这次美国、俄罗斯、乌克兰、以色列共100多国派代表出席，并设置国际军控的未来议题。欧洲地区安全出了问题，所以我们设置了欧洲安全走向。现在中东地区呢，我们知道战火不断，所以我们设置了中东和平愿景。除了俄乌战争、以巴冲突，美中军事沟通在解冻后，美国五角大厦派出负责中国大陆、台湾跟蒙古事务的副助理部长蔡斯出席。蔡斯被视为美国的支中派，重点研究中国军事现代化战略和核政策。U.S. official, the news agency said that Mr. Chase's expected presence sends a message that the U.S. prioritizes engagement at the military level with China. 德国媒体引述专家分析，台湾的赖清德总统上任后第一场香山论坈，北京势必借机再谈台湾事务，也可能重申对联合国大会第2758号决议中方的解读。美中军事高层如何互动，受国际关注。TVBS 新闻朱冠宏、陈玉文台北报道。好，我们知道现在正值九月的秋蟹捕捞旺季哦，但是呢，南韩这里却再度的面临中国大陆非法渔船的越界捕捞，而且从7、8月的大约60艘左右，九月初直接翻倍到了140艘。这是今年3月，南韩海警船直击中国渔船出没北方界限附近海域越界捕捞的画面。当时中国渔民一度将自己反锁驾驶舱，但南韩海警也不是省油的灯，直接出动电锯破门。中国渔船变本加厉入侵南韩海域，原因之一就是秋蟹捕捞旺季到来。统计非法的中国渔船从7、8月的60艘左右，一口气暴增到9月初的140艘。사회최북단인백령도주변해역부터
연평도와 대청도까지 장소를 가리지 않고 출몰했습니다. 중국 非法渔船无所不在，南韩也被迫升级警戒，派出更大吨位的巡逻船加强吓阻。 불법 조업 외국어 선이 증가함에 따라 500톤급 경비함정을 추가 배치하여. 今年初，南韩总统尹锡悦一度怪罪中国渔船无法无天的行为，就是前任政府纵容导致。 윤 대통령은 지난 정부는 대중 관계를 신경 쓰느라 제대로 단속하지 못해 우리 어민만 피해를 당했다며. 中国越界捕捞的渔船曾在疫情期间数量降低，如今随着秋蟹捕捞旺季，数量重回百艘以上，南韩海警只能加强打击，以免自家渔民受损。据新闻综报道。 新北市三重发生了严重的车祸，由双载的机车骑士完全没有注意到，也没减速，直接从后方高速追撞妇人，也导致三个人瞬间就被喷飞。妇人慢悠悠走在马路上，突然被用力冲撞，甚至沿路滑行，双载骑士疑似没看到，反应不及，直接朝人撞上去。三人瞬间倒地，不止车壳零件四散，安全帽也直接被撞飞，甚至还波及路边机车，还好后方驾驶车速不快，紧急刹车。这时候是凌晨四分吧，12点40分左右啊。我是早上看到两摊血迹啊，可以看一下这个啊，这边一摊啊，那边一摊血迹啊。 凌晨店家都已经关门，因此没听见声音。是隔天早上开门才发现，19岁张姓骑士骑车在同事却在途中从后方撞上行人，三人通通趴在地上，警消获报赶到现场，紧急送医抢救。骑士颅骨骨折，颅内出血，全身多处擦挫伤。乘客脑出血，行人则是左小腿开放性骨折，目前都没有生命危险，但都还在医院观察。 发生地点在新北市三重大同南路上，平常人行道会停 U-bike， 但还是相当的宽阔，不至于到不能通行。但当时妇人是直接走在马路上，甚至因为有停放机车，因此走得比较外面一点，结果就被后方骑士冲撞。 尤其旁边就是国小，因此老师也会特别提醒小朋友。但这处似乎真的很多人随意穿越。这边因为路小条，然后呢，车子两侧都有停啊，然后所以他们车子有时候他们就是习惯走这边走完，然后就直接穿越到对面去，他们也不会习惯说走，而且这边中老年人比较多。 为了一时方便，直接走在马路上，不依规定，想走哪就走哪，真的很危险。虽然只会被罚500元，但这种行为简直是让自己暴露在危险之中，受了伤就不是罚钱就没事，实在得不偿失。TVBS新闻蔡明勋、袁胜文新北采访报道。 台铁车厢有一名女子一直发出噪音，被列车长请下车，但是对方不配合，见到警方甚至还大吼大叫，怎么样都不肯屈服，眼见最后无法继续下去，只好乖乖配合。下车，晕了，冤枉的人呐、啊！啊，原本的人呐、啊！你再这样真的要使用强制力哦。穿着无袖上衣的女子自强号车厢内大吼大叫，警方上前要请她下车。她做错事了，没有啊？ 干扰到其他旅客，现在列车长拒绝，是你们警察上来，然后赶我下车。列车长也站在一旁要求女子配合，但是对方不听就是不听。滚啦！傻逼呐！可怜呐！来了，快了！好了，走。对，这就是强制的。 眼看被包围，双方僵持了好几分钟，女子眼看无计可施，只能够配合，气得拿着行李走下车。事情就发生在彰化园林车站，这名闹事的女乘客从嘉义搭乘自强号要到台中站。 但是她沿途在座位上不断发出令人不适的噪音，乘客受不了，还屡劝不听检举，列车长也依规定请她下车，但是对方不配合，是直到警方在园林站上车，她才愿意提早下车离开。认为未达强制送医之程度，并且黄民不愿意就医。 救护人员随即离去。根据了解，这名女子情绪不稳定，但是没有伤害人的举动，警方也无法将她强制送医。不过，在车厢内闹事一度造成列车延误，也让其他乘客超级无奈。TVBS新闻李晨用从医疗反应台中彰化采访报道。 好，我们来看到有民众在高速公路上面看到了一辆新北市的自小客车，但是呢，仔细一看，这车子的后门居然没关，而且还一路的开。
这辆红色轿车开在国道上，但是后车厢竟然打开了。这可是高速公路，地点是中山高南向202公里彰化路段。车上看到一个像是饲料袋的包裹，袋子随着气流飘动，底下应该有重量压着。目击者开到红车旁边超车，发现他的后车窗打开的，到底怎么回事？刚好在放东西，放了之后讲电话，他就上车了。有民众猜测，会不会是在后车厢放东西之后忘了关车门，直接上车开走？也有人说可能是故障了。跑到那个拐爱去。无那有可能的，唔知啊，安尼开吼，真危险。但那个速度很快，那个声音超大的，我是觉得很就好诶。开着后车门行驶国道，车内风声很大，驾驶不太可能不知情。仔细看看目击者拍下的影像，后车门还绑了一条绳子，看来应该是车门故障，车主应该也知道，却开上了高速公路。车辆钥匙车门没关好，款式越新警示越明显，仪表板亮红灯之外，新款甚至连排档都无法使用，强制驾驶检查一下。这辆掀背的红车，车型比较旧，但是驾驶应该知情。可能它的后箱盖的六角锁有问题，是不是它加了那一条线绑着，结果它没绑好，它自己打开。如果准备去修车，还开上高速公路，真的太冒险。车门没有关好开上路，也违反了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可罚3000到18000，最怕因此发生意外。 TBS 新闻陈志忠、吴淑平彰化报道。我们来看到，就是天气太热，火气大嘛。台中有一群年轻人呢，到公园打3-3的篮球，结果没想到在卡位进攻的时候打出了火气，甚至有人呢还趁一名男子在喝水的时候，趁机敲打他的水瓶，震碎了他的牙齿，结果双方就因此开始打群架。秀出自己胸前一道道红色伤痕，还有最终断崖，无奈说打个球变成被人打断崖。场上有一点口角，我一走过来之后，然后问候我是怎样，比那个是怎样，对，我的瓶口是在我的嘴巴的，由下往上拍，然后牙齿就碎掉了。因为他是直接跨过我哥拍我，我哥就把他推开，之后他们就一群人就冲上来要打我哥。台中20岁前姓男子，11号晚上到丰乐公园的篮球场，他和哥严姓男子一伙人打3-3对抗赛时，双方在篮下卡位进攻。前姓男子不满严姓男子卡位战术得了2分，在比赛结束前换严姓男子反卡位得分，对严姓男子比出单手掌心朝地板手势呛虾，严姓男子不爽，在前姓男子喝运动饮料的时候大手一挥，造成前姓男子牙齿断掉，双方人马冲突一触即发。比赛结束打赢了之后，我第一次去跟观众席就是比这样子，因为就是怎么打球就会开玩笑嘛，7-8个，对啊，把我牙钉打大概3-4个。啊，另外几个是去打我弟，这样就问我们说，不知道我台中是谁，没看过流氓这样。两派人马开打，弟弟断崖，就连哥哥也被打伤，双双送去医院。怎么样？不同队的球员，好，我暂时要退一点，就这样子而已。严姓男子对着警方无奈说，大动作肢体拉扯，没想到对方的牙齿会断掉。诊断后，现场受伤人员伤势均无大碍。双方亦互相提出伤害告诉，双方也被警方以妨害秩序罪嫌移送地检侦办。打球变打断崖，打篮球打进法院里。TVBS 新闻苏泰颖、林深台中报道。有一名妇人去中医诊所针灸，结果呢，在肩颈的部分拔针的当下，感觉有一阵疼痛，而且呢，之后还是没有散去，就连呼吸都会痛。紧急送医一照 X 光，居然发现左肺破洞。深深呼吸对张姓妇人来说还是一件很困难的事，原本看中医要解决酸痛问题，针灸的针竟然刺破他的肺。他的疼痛不单只是局部，他有点像好像闪电似的，那会窜，整个胸腔是会痛的。 X 光片给我看，他说你的左肺破掉了。这个月2号，张姓妇人一如往常找熟识的中医师报到，因为他有高血压和久站酸痛的问题，当下针集中在上半后背部，全身插了至少20支。拔针当下突然觉得胸口疼痛，一直到回家呼吸都会痛，忍到受不了，紧急打119送医。检查发现左肺部有破洞，不断的大量失血，住院10天，前后输血了2000cc 才捡回一命。张姓妇人认为医疗疏失害他肺破洞，由于家境清寒，住院开刀费用快3万块，他无力支付，回过头来要诊所负责，得不到积极回应。我是
签下医院的欠条的情况下出院的。如果你有诚心解决，你是不是应该要把我的医药费先支付清楚？到底是不是针灸引起的？我只能说不确定，完全没有不理他，我都是一直在追踪保险公司的进度。诊所医师解释，绝对没有不关心、不负责，期间有探病，只是扎针治疗，依据身体的不同部位，选用的针粗细长短也有不同。其他中医诊所认为，肩颈、肩胛骨施针是有一定的风险，因为肩颈的部分这边再针下去一点，就是比较靠近肺部，所以我们有时候会端查患者的体型，太瘦、年纪太大，或是曾经有过气胸病史的，我们一般都会尽量减少针这个部位的针。再加上肩颈酸痛常跟经络有关，不一定要施针在危险性较高的部位，改相对安全的手背、手肘也是治疗方法的一种。TVBS 新闻徐继红、宋佩文高雄报道。高雄一名女子，她在自家走廊被不明的东西咬伤哦，结果她到医院呢，很多医院都说她是被野草割伤，结果没想到到医学中心就诊，医师才说她是被龟壳花给咬伤了。50多岁女子左脚肿胀，还冒出水泡，原来她日前遭出血性毒蛇咬伤。但让她跟家属气愤的是，到区域医院挂急诊，却一度被误诊是杂草割伤。为什么医院可以犯这种错误？医生怎么可以判断这种疏失吗？原来住在高雄永安的当事人，8号上午在自家走廊被咬伤，到了中午脚痛又出血，才会到冈山的区域医院就诊。但家属说，医生一开始判定是草割伤，只打了破伤风跟给消炎药。由于傍晚小腿越来越肿，二度到院就诊。其他医师虽然说不像割伤，但仍在转诊单写下田中杂草割伤的字眼，才会让家属事后气炸了。再拖久一点，可能引起那些内部出血，那些更无法走，因为这样而走掉也不一定。由于伤口肿胀、出血，还有周围淤青，因此转诊到附近的医学中心，疑似是龟壳花等出血性蛇毒咬伤。试打血清，还躺了好几天，才终于能下床行走。但院方否认有误导病情。当下确实不明显，但是病人也没有描述到说他被蛇咬到。礼拜天的门诊业务繁忙。在写转诊单的时候，他直接带入他第一次就诊的主诉，没有带到那个诊断。院方说是病患没说清楚，才会造成误会。至于转诊单写是草割伤，则是没有多做说明，也表示不会惩处，仅会内部检讨。只是把毒蛇咬伤看成草割伤，还是让外界很难接受。那如果是划伤，不太可能会有那么明显的两个洞哦。一般我们划开的伤口不会说那么快就淤青啦，出血性的毒蛇会比较怀疑。有无医疗疏失，卫生局除了责请院方加强员工教育训练改善，民众有争议也可申请调解来理清沟通。 TVBS 新闻赵立武、中讯何以信高雄报道。好，追星族准备好了吗？这歌手张惠妹也公布即将要接棒周杰伦，12月21号起在大巨蛋连开5场演唱会，也是首位在大巨蛋陪大家一起跨年的歌手。上周末才在上海体育场演出，吸引16万粉丝朝圣，如今再带来好消息。是霸气张惠妹宣布 ASMR 升级版演唱会要带到大巨蛋，时间落在12月21、22、28、29及31号，一共5场，横跨2周，也是首位在跨年档期演出的歌手。主视觉图可见小方块剪影中有阿妹的神秘侧颜，同天还有这喜讯。郭富城也要和歌迷提前欢度跨年夜，12月27、28、29号重返小巨蛋，暌违5年连唱3场，要把魔幻方块舞台移师台湾。
演唱会票价也出炉，最贵的是摇滚区5880元，第二贵的是5280元。尽管之前就传出郭富城申请了大巨蛋档期，也可见28、29号两天他跟阿妹演出的时间有重叠，但也形成双旦都有天王天后进攻，就要给粉丝们好看。TVBS 的新闻林正宏听台报道。韩国女团 New Jeans 在昨天晚上无预警开直播，说了他们一路来发生的事情，甚至还透露被工作人员给霸凌。New Jeans 五位团员拍拍坐，在11号晚上无预警开直播，每个人神情严肃，因为自从他们的制作人闵熙珍遭解除 Idol 代表的职位后 ，New Jeans 坦言日子变得不好过。혼자복도에서기다리고있었는데다른팀원분들이랑 그족매니저님한분이저를지나가셨어요그래서저희서로자인사나눠드렸고 그족매니저님이무시해라고하셨거든요即使跟新任董事反映这个状况，却没得到任何解决方案，让 New Jeans 彻底心寒。Content that we released solely for our fans, for our bunnies, was instantly erased, and I truly can't understand why anyone would do this to a group. 저희꿈을위해노력하고있었을뿐인데저희가뭐잘못했나요尤其过去帮他们拍摄 MV 的导演与公司发生了冲突，让 New Jeans 也担心过去合作过的工作人员是不是开始遭到清算。연습생시절의영상과그리고의료기록같은그런사적인기록들이공개가되었잖아요저희를보호해야하는회사에서이런자료들을관리못하고출시켰다는게就连闵熙珍被辞退也是看新闻才知道。New Jeans 瞒着公司开了长达半小时的直播，向母公司 HYBE 喊话，希望在25号之前让闵熙珍回归，并且将 Idol 恢复原状。平均年龄才18岁的他们，却为了公司的内斗亲上火线。有粉丝看了很不舍，已经向劳动部申诉调查，希望能够查明真相。TVBS 新闻周瑞凤、杨慈英综合报道。现在通货膨胀，什么都很贵，但是在高雄还是有一家经营超过40年的肉燥饭店哦。这里一碗小的肉燥饭只卖15元，而贡丸汤呢只要10元。在嘉义同样也有一间火鸡肉饭，他们的肉燥饭还有鸡肉饭一碗都只要20元。肉燥在锅里热腾腾煮着，阿嬷及儿子盛饭舀汤的手没停过，热乎乎的白饭淋上肉燥，再加上豆汁姜片，相信吗？小碗的一碗才卖15元，大碗20块，加上一碗10块钱的鱼丸汤，只要40元，非常便宜。外面应该会卖多少？7、8十块吧。你今天买多少？40。非常便宜，到现在就是在外面真的你很难找到这个价位的。小时候吃到大，对对对对，回来就是就算离家了，回来还是会想再吃的。米饭会比较软一点，就是不会那么烂烂的那种感觉。它的肉燥饭也是香甜。最贵的汤是菜头排骨，一碗15元，这么佛心的价格让不少从小吃到大的顾客很怀念。位于高雄的这家店76年就设立了，第一代老板娘说经营41年来价格从来没变过。薄利多销啦，都有人来买我了就欢喜啊。现在新一代接手，价格也不变，两代传承的店暖心又暖胃。同样维持庶民价格的还有嘉义市的火鸡肉饭，开了30几年价格没变过，不论卤肉饭还鸡肉饭一律一碗20元，最贵的是咖喱饭一碗30块，味噌汤的话只要10块钱。我头家你已经做30几单，伊就讲无爱去啦。像网络上看到有这种，哦，那你想要来尝试看看？这单中很幸的吧？对，很高，几率很高。见到老板这肉丝油葱拼命给，顾客真的很感动，饱餐一顿只要铜板价，顾客忍不住要po文分享。 TVBS 新闻吴中勋、季建亨南部报道。好，我们来看到这个吃月饼居然还要有胆量哦！云林的义消他们做出了虎头蜂月饼，在小月饼的上面还放了一只烤焦的虎头蜂，馅料里面还有蜂蛹。小月饼上面一只昆虫，不要误会，这不是苍蝇，是虎头蜂，被烤过的黑色虎头蜂。虎头蜂月饼切开来，还有蜂蛹内馅。蜂蛹还要加什么？
主要是豆沙馅的，豆沙馅是用桂圆豆沙加枸杞，那有一些酒味。一个小月饼，一只虎头蜂，这奇特的月饼让人吃惊。云林一家老字号烘焙坊15年前研发出虎头蜂月饼，蜂蛹入馅，月饼外皮上还放了一只烤熟的虎头蜂，十足刷新了消费者三观。不过吃这样的月饼还要有胆量，知识很震撼，但是就是会很好奇吃起来的感觉如何。那谁还敢吃蜜蜂？谁还敢吃虎头蜂这种东西？而且里面还有蛹这种东西，不行不行。制作虎头蜂月饼的烘焙师家里三代传承，爷爷做包子馒头，爸爸做西点。他接手之后发挥烘焙的创意，因为本身还是义消，抓了不少虎头蜂，突发奇想用在做月饼。捕捉的蜂窝先冷藏，这样的月饼得先预定才会制作。抓回来哈，有时候没有时间去处理它，所以我们先放冰箱冰着。云林还有乌鱼子特产，也有业者把乌鱼子当成了月饼的内馅。切开这块看似普通的蛋黄酥，里面包的是乌鱼子。把原本蛋黄酥里头的蛋黄用乌鱼子代替，把乌鱼子切成了骰子牛般的大小，包进了月饼内馅。里面的蛋黄呢，改成是8两的乌鱼子。乌鱼子不只是桌菜美味，口无香业者跟月饼结合，推出了豪华的海味月饼。TVBS 新闻张崇敏、吴淑平，云林报道。谢谢大家。过马路没有走斑马线的话是会吃上红单的，不过如果真的遇到没有斑马线的路口该怎么办呢？一起来看。车水马龙的街道，车辆依照号志行驶，行人也照着规定，交通秩序才能井然有序。毕竟马路如虎口，我会先看红绿灯，然后因为有一些红绿灯是人跟车是同时的，那种比较麻烦，我会先确认真的没有车，这个车可能停下来了，我再走过去，不然的话真的很怕被撞。如果有号志的路口，依照标示行走问题不大，但毕竟路口样貌百百种，不见得每一个路口都有斑马线，又或是红绿灯。因为真的就是没有斑马线的话，就很难去讲说我没有任何的责任。但如果有斑马线的话，就比较安心，就是至少我是走在斑马线上，可以免去一点点的沼泽。不管怎样，我们就是要过去的话，没有斑马线，然后就很难走过去啊，就只能看车流量，没有了就直接冲过去了。如果没有人行道而该路口而有画设停止线者，应于停止线前至路缘以内。假设未设有人行道及画设停止线者，应于路缘延伸线往路段起算3公尺以内。行人穿越到设有行人专用号志者，应依号志之指示迅速穿越。当路口有人行道但没有斑马线时，就应该走在延伸的范围内。如果没有人行道也没有斑马线，则要走在停止线至路缘的区域中。但如果不是路口，左右查看没有车辆后，行人直接从路中间穿越是许多人都会有的行为。虽然中间是黄须线，穿越没有违规，但恐怕还是有疑虑。因为依道路交通安全规则134条第一项及第二项规定，设有行人穿越道、人行天桥或人行地下道者，必须经由行人穿越道、人行天桥或者是人行地下道穿越，不可以在100公尺范围内穿越道路。仔细看行人穿越道路的位置，其实两侧的斑马线都在100公尺内，因此依照规定，行人穿越马路必须选择两侧其中一个斑马线通过。我们会考量到人行动线跟车行动线的一个顺畅性以及安全性。那在这样的一个前提之下，我们会去将行穿线以及相关的标线或者潮化线去做一个配置，让车行跟人行不只是更顺畅，也会顾及到它的安全性。基本上来到的路口都会看到所谓的斑马线，而斑马线的设置呢，其实是依照两边都可以看到所谓的人行道，也就是现在我所站的位置。如果人行道有出现斜坡的话，就会延伸出去看到行人穿越线。不过道路形式多变，并不是一套标准就能走到底，包含道路宽度、停车格等等都必须全盘考量。但唯一不变的是使用的安全性，因为每个
交叉路口，它可能条件并不完全是一样的，但是我们有一个相同的一个基本的一个逻辑，当然是让车行跟人行更顺畅、更安全，这是我们的一个大方向。但是在一些细节上面的一些标线的一些配置跟画设，我们绝对会依现地实况的路行去做一些调整。很多时候会透过里长或者是一些地方的一些民意，然后让我们能够了解有一些地方可能会有一些标线的调整或一些标线的新增，那我们也都会派员去现场去做一些实务的一些会勘勘察。以台北市为例，2022年行人违规案件是32368件，2023年增加至38065件，逐年增加。而2024年1到7月，行人违规案件已经达到26336件，其中最常被开单的原因包含闯红灯，还有违规穿越车道。但行人走在路上本就暴露在风险之中，贪快吃红单荷包失血是小事，万一造成受伤可就不划算。 TVBS 新闻何将谢丹辞退报道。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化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